非常辛苦的播报。那当然这边呢，首先。有邀请到了我们特别嘉宾来到现场，那当然呢，这位贵宾呢，我想各位如果过去有看过一个节目叫做大口松，大口松吃遍台湾的这个节目呢，就可以看到，那大口松呢，这位阿松呢，他呢过去他跟立赏呢在日本的时期呢，他就帮立赏呢拍了很多很多的纪录片。那当然各位学妹如果你们对我们林威柱的这个过去的一些历史呢有兴趣的话呢，在我们的一楼的这个林威柱的这个台中棒球故事馆呢，也会有林威柱生涯回顾，希望呢大家一起参与。那当然里面也有非常多的影片呢，是我们大口松这边所拍的。所以呢，接下来呢，已经看到他在场边热身了，但是这个时候呢，我还是要把他先请出来。现场球朋友，请用你们最热情的掌声欢迎日本艺人阿松，掌声鼓励。欢迎我们阿松的同时呢，这个时候我们要欢迎我们今天晚上最重要的人物之一，掌声欢迎玉器同主，往架势十足。好球，掌声鼓励。来，我们到场中间，让我们来进行合照。来，小香，让我们一起也到中间来，跟我们的两位进行合影。来，我们中间拍个照给大家看一下好吗？好，来，我们的艾米。好，那个。